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电脑重启还原工具来了，它可以让电脑系统像网吧一样，每次重启都能自动还原到之前的状态，不论期间删除、修改、添加任意文件，哪怕是进行不可逆的操作，在重启之后都能恢复如初，不会对后续使用产生影响，所以也被称之为影子系统。用法也很简单，打开后设定想要还原的具体盘符，默认 C 盘可自由调节。另外，也可以开启或关闭 Windows 更新服务，也就是管理系统自动更新。之后点击进入虚拟系统便会重启。重启之后，所有图标都会显示绿色状态，这个时候保护就已经生效了。如果想要退出，就再次点击中间虚拟系统，确认之后自动重启，恢复到正常系统就非常的方便。